将你听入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敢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嘴巴，幸福快乐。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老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自细牛牛，请你守护。你的轨道，脚脚乌啊，踮伫咱的梦中，是我唯一的归宿。猪脚吞足鸡钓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俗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春风，多情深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双是在我顶梦时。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嘟嘟嘟嘟，专心了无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自信坚强免搁心伤多。虽然怎样总来战歌袂停，刚到世态，伊煞去操看待，刀光剑来要相同，叫我苦来千百年间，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天空降水，波波风飞，心比之绝比之情更淡的，看你困的是我的嘴脸，叫我的半生半世，风吹无人陪。香味将你听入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敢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嘴巴，幸福快乐。滋味托舒服，若是会当听你的笑声，我甘愿做你的女人。咱的感情已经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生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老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自细牛牛，请你守护。你的轨道，脚脚乌啊，踮伫咱的梦
卡吞足机钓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俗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春风，多情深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双只在我顶梦时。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everybody 嘟嘟嘟嘟，专心了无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总心坚强免搁想想这。袂停，感觉世态，伊煞紧像看台，刀光剑来，无三通叫我出来，千百二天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天空降水，无可奉陪，身边只全比一千个等的，看你困眠是我的最爱。叫我的半生半世，风吹无人陪。香味将你听入心，加添你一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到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嘴巴。幸福快乐，做味拖顺风。若是会当听你的笑声，我甘愿做你的女人。咱的曾经，已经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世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记住一个有叶梦月路相好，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猪卡吞足机钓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俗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春风，多情深的是世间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双只在我顶梦时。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everybody 嘟嘟嘟嘟，专心了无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总心坚强免搁想想这。袂停，感觉世态，伊煞紧像看台，刀光剑来，无三通叫我出来，千百二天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天空降水，无可奉陪，身边只全比一千个等的，看你困眠是我的最爱。叫我的半生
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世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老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自细娘娘，请你守护。是的轨道，脚脚乌啊，踮伫咱的梦中，是我唯一的归宿。猪脚囤足机钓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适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多真心的是世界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双是在我的梦时。三来黑白母，做伙嘟嘟嘟，嘟嘟嘟嘟，专心了路对咱的脚步，做伙斗阵嘟嘟嘟嘟嘟，专心坚强免搁想伤多。虽然怎样总来战歌袂停，感觉世态伊势变成看待，当讲点来无三通叫我出来，千百里讲我就是独一无二啊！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我就是你爱的阿芙洛戴蒂。天空降水，波波风飞，心比之绝比之情较深的，看你困眠是我的最爱，叫我的半生半世，风吹无人陪。香味将你听入心，加添你生的气味，以后咱两人袂搁再斗阵。过了刚好，敢有食甲健康，替你穿几道山顶市场，大大嘴巴，幸福快乐。准备拖顺风，若是会当听你的笑声，我甘愿做你的老人。咱的曾经，已经过千万年，夜头才看见，春花开满山间，一世的你，早就已经离开，美满的歌声，祈求一个有希望月老守护。牵手行咱的路，实现伊的梦想。自细娘娘，请你守护。是的轨道，脚脚乌啊，踮伫咱的梦中，是我唯一的归宿。猪脚囤足机钓味，面线兄弟召唤众生，这摆一定会互你听到咱头口上适拍的台魂。夜头看起这世间的沧桑，多真心的是世界已经变化，原来情感无双是在我的梦时。三来黑白母，做伙
哦，大家早安。猪猪的喉咙状况真的不太好哦，我的天啊，好吧，可能就只能面对了。所以我变成男人了没办法，对啊，可能还是今天可能连讲话都还蛮吃力的吧，不过还好我自己是抓大概毕竟也一阵子没有重感冒了，该来的还是会来，那么就可能只能放宽心先把文书的工作做一做齁，因为毕竟金咪的计划书算猪猪已经整理大概70-80%，但是今天稍微再推进一些好了。对啊，我今天只能乖乖工作今天很像，我就连聊天可能也还蛮好想聊天哦，没有办法大家讲早，歹势我今仔日哪有状况真正是就不好对，然后我们还有那个演唱实力奖的东西，其实我还蛮急的。对，不过大宝老师也说，就叫猪猪先也急不得啦，喉咙状况不好，喉咙状况没有办法唱歌的状况下，只能反正就用听的吧，先至少我们已经先确定目标就是新不了情跟那个眼泪记得你的状况，那就是这2首，就这阵子猪猪只能用多听的方式。我是预计大概8月17号那一周，可能喉咙状况恢复的稍微比较好一点，可能没有办法到痊愈的状况啦，但至少比较可以唱的状况。可是又觉得就是觉得说，即使你恢复的差不多了，你又还没有到那种可以呈现那些细致的一些主歌的那些部分的那些技巧的那个状况，对，就想到就好算了，但是就只能这样就只能这样。是大小姐，还好，没事，大小姐谢谢。不会说什么坑队友，我对我家队友最好了，好不好？我们流星展的流星好友，我已经跟大小姐约好某一个神秘的时段，我们要前往流星展了。然后什么真的回不了家？为什么回不了家？大小姐，我又发生什么事情了吗？猪猪只知道前2天在跟大小姐确定说，我们真的在那边要3小时吼，真的是3小时吼。那猪猪大概知道状况，我就快点预约餐厅，因为要带大小姐去吃好吃的，然后又不能就是 delay 到3小时，对，所以猪猪这边已经先订了，就是很方便可以前往去看流星展的一个餐厅这样子，对。我觉得我们已经很乖了吧？还是说只有我乖？大小姐又被加码了什么吗？好猪猪今天也没有办法高亢的，就是怎么讲表达我的情绪？你还没坑他现在要蹲几下，在我手上，为什么？在我手上我觉得太好了，天时地利人和，在猪猪最虚弱、最没有办法皮的时候，就没办法坑了。我好像也没办法坑不会说他蹲也是你坑的哪有？我就只有说，哎呦，就是流星展，就是被赏赐了一位流星好友，真的是万分的感谢反正都要去了，强身体魄一下，那边也很像，毕竟也算是著名的寿山财山嘛。那如果说有机会去深蹲一下，很像也没有不行啊。对啊，就是上次就是没有被解锁大小姐，所以猪猪不用深蹲
哎呦，我原本想说被解锁了，是不是也要扛着大小姐一起蹲呢？伤脑筋，但是没有被解锁啊，没有被解锁，我也没有办法啊，对不对，大小姐？哦，请看上面我说的什么笔记启动，什么东西啊？坑队友笔记启动，然后嘞，猪猪像脑袋在转圈圈，看一下。猪猪记得多喝水哦，感冒会，猪猪365天都在喝水，对，每天都在喝温水这样子，对，会啦。上回笔记还有工作台有啊，我等一下跟大家打完招呼就要工作，至少让我跟大家打个招呼嘛。然后他瓦你好，会啦，会乖乖工作。我的喉咙状况，而且其实等一下1点我还有设备测试要过去跟教授们讨论一下，可能就是我们这一次讲座的细节。对，所以被锁喉真的好烦哦。出去高阿桑你好，欢迎来到土地开冰的，然后沈月你好，沙龙巴斯这个有点好笑。沙龙巴斯你好，还要得上你好哦，和外播中哦，我打个招呼嘛，要准备去休息了，猪猪工作辛苦了。好，对，谢谢艾莉酱，我期待艾莉酱来找猪猪，然后我们再去吃好吃的，我们把3小时还完，然后我们再看说有没有什么好吃的可以去吃。因为中午时段我们还是要吃东西，所以中午时段猪猪有先订了，就是方便前往流星展的餐厅的，对，然后我们就是吃饱喝足，在那边待满3小时，然后反正不用深蹲嘛，反正不用深蹲，我们就在那边相看2瞪眼的发呆也是没有问题的吧，对不对？然后大小姐很懂啊，大小姐当然最懂啊，那可是大小姐锁喉真的超痛苦的。沙龙巴斯利赫，你进来沙龙巴斯家就过追耶，砂糖利赫。然后好，对，大小姐，我们要稳住，不能再皮，对，不然猪猪就要教你深蹲了。哎呦，深蹲是我的日常啊，每天不蹲真的是面目可憎，就可惜不用深蹲啊，对不对？可惜上次没被解锁啊，哎呀，大小姐跟我都不用深蹲啊，对不对？以为是流星展的，再等一下，流星展，流星展，流星展内部。如果有餐厅，我只能说，那真的是逆向操作全雷达对，但是又不得不说，猪猪订的餐厅就是离流星展很近的餐厅，这个其实真的会对各种心理纠结。我们为了方便去看流星展，于是我们订了流星展跟流星展很近的餐厅，但是想了一下。跟流星展很近的餐厅很像，怎么想都觉得食欲不佳。但是不得不说，为了待满3小时，我们还是得订离流星展很近的餐厅之类。大小姐订车票去找猪猪，搞不好大小姐还有其他的行程之类的。对啊，总之我们前2天因为我也还在担心那个台风。我跟大小姐一直在许愿，台风不要来，对，就这样子走。这个路径不要偏南，就这样手动妈妈直过去就对了，路径不要偏南，拜托。对，不过看了一下，就应该是还好啦。对，顶多就是反正8月我们还有很多的时间，我们也就是还在瞧说究竟是什么时候要去比较好，而且因为猪猪这个礼拜又感冒天哪，大小姐没关系，总之呢，没事，流星展3个小时，我们待好待满。等一下，原本想要精神喊话的，但是那个喉咙怎么回事？但是你不用蹲，他要几下还没，
真的吗？大小姐确定要蹲了吗？大小姐确定要蹲了吗？真的假的？也超希望不要来，但目前看是在北。对啊，反正就是就是乖乖的让他乖乖的在那边就对了。那方向盘坏了，乱转这样子。其实我觉得还待观察啦，就是我觉得可能这2天还待观察这样子。对，大小姐说啥时要蹲哦？如果真的到时候大小姐不得不蹲，那反正猪猪至少可以在旁边辅助你正确不会受伤的蹲法，交给我吧。毕竟猪猪也重训2-3年了，对，不用担心。这个对猪猪而言就跟呼吸一样。大小姐 QQ 了，好可爱。感冒不用精神喊话，水雷宝贝不精神喊话，我真的好痛苦，水雷宝贝。陪你去看流星闪落在这里。最近好几下就知道了，跑不掉。我觉得我感冒身体虚弱，没有办法再皮了。对，朱迪卡要是再皮，对我就真的是猪，我会遭天谴。这么虚弱的我觉得我应该也我不摘掉了，我家不摘掉啊。而且为什么福利熊会输入2次？福利熊这个是double 的威胁，对吧？那时候大小姐啊，大小姐已经等一下，大小姐的那个菜单加码到确定要深蹲了是吗？不然我们看那只鸟鸟陪你的啊，大小姐看你有台上那位戴眼镜的漂亮小姐姐，要先喝个水。戴眼镜的，你是说我吗？有啦，我1年365天都在喝温水。对，好，总之呢，现在收到的情报是，目前大小姐可能会被恶势力屈服，必须要深蹲。对，至于那个恶势力呢，这来自于哪里呢？这个，总之我先喝水。甚至不知道这件事情，直到你要蹲，是不是？总之就突然在猪猪的聊天室被通知要蹲了，是这样子吗？总之就是被通知要蹲了。好，大小姐 ，OK， 如果您真的要蹲了。那朱迪卡至少在旁边可以辅助你一下，对，你屁股翘高，核心收好，对，背挺直，这样才不会受伤哦。这是要蹲啊，几下看皮皮猪吗？就这么刚好，我今天讲不出话，你听我的声，真正拢扫声，我今仔日真正会就乖，我若是不讲话，俺都无代志啊，对，嘿，我只要今天不讲话。大小姐就没问题了，对不对？嘿，今天大小姐非常感觉非常惧怕。我原本要说痛并快乐着，但觉得不对，应该说好，我们就形容她非常惧怕这件事情的话，对，我们就朱迪卡会非常会读空气的，对，只要我今天不讲话。对，我就可以保全大小姐不用深蹲，对吧？姑姑嫂，对啊，我没啥啦，马克先生，他知道要蹲，只不知道几下在谁手上啊？大小姐要蹲啊，都考虑回家。我体力是真的还不错啦，我虽然说被守候了，但是我体力真的很好，该准备。大小姐，你快走！大小姐，快点，对，快点，那个救护车来了，大小姐快上车，快点。好啦，好，大小姐没事，对，只要猪猪今天不皮，你就我是不知道大小姐是不是真的要蹲，但是即使要蹲，可能顶多5下吧，好不好？对，就是这么简单的5下，只要我不要继续皮，不会变成50下，你不用担心。消喉咙，特效药，我觉得我现在这个状况看医生都看了，我觉得现在就只能靠免疫系统看什么时候慢慢的恢复吧。
哦，偏偏好死不死是最忙碌的8月。大小姐，呵呵，休困哦，拜拜拜拜哦，拜拜。学弟，你呢？今天不讲话啊？有啦，他啊，我觉得我现在就在跟你们讲话。对，而且等一下1点还要设备的那个 setting， 好像对。但是我觉得轻声细语可以啦，轻声细语，就是感冒咳、过敏咳，你们之间没什么差别。水瓶宝贝最近混沌中立的那个风格我好喜欢哦，就是感觉人格切换自如，但是就是我觉得好喜欢哦，这样的水灵猪猪姐姐好喜欢哦。这样加码到没有啦，5下好。如果真的是朱蒂卡决定我们这个大小姐要蹲几下，5下好不好？对，我们就简单轻松，就如同呼吸般的5下，这样可以吗？所以说我也不晓得为什么大小姐被加码要被蹲了，对，简单啦，是不是？开玩笑，5下吼，就跟人家数空气赶快娘娘有无，对不对？好，就如同5次的深呼吸，哎呦，怎么蹲完了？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好不好啊？可以吗？福利熊一嘎嘎的手，我们就这样子5下就解决了，是不是很简单呢？谢谢大家。对，那强身体魄的部分呢？对，如果真的大小姐势必非得要蹲，对，至少旁边有一位，虽然说我还没有证照啦。也还不是专职教练，像威力教练这么厉害，但至少深蹲已经变成我肌肉之一了。我还知道稍微怎么讲，初心者如果要深蹲，我还至少知道怎么引导跟辅助。对啊，更爱你了啊，没有错。对，没有错。有没有一种可能，他真的混沌中立包好包满了？对啊，水灵宝贝其实一直是混沌中立啊，猪猪一直都知道。大小姐一下就5下，并没有，我上次就没有被解锁。对，我现在是无事一身轻的猪。对，我现在就是大小姐你要蹲啊，5下就好啦。哎呦，我现在是旁边吃瓜的状态，我是吃瓜猪。对啊，混沌中立好吃啊，马克先生。然后大概是吃了过敏药，现在脑袋混沌直接切换。最近那个天气过敏的状况真的也很不舒服。水灵宝贝你也辛苦了。不是你说5下就5下，看你皮的程度啊。哎呦，就这么刚好，我今天真的要工作啦，福利熊，我今天没得皮啦。哎呦，真的啦，我今天里拿我没松快，我觉得我今天我今天没摘掉。我觉得我今天应该会很乖，对不对啊？维塞罗老师你好，我今天里被锁喉啊，唱嘛，锁喉了，对，感冒就是说来就来啊！8月明明忙得要死，对，就是来给我这一场感冒，真的受不了。水灵宝贝本身就是绿色芝麻球啊，为什么是绿色芝麻球？很好吃哎呀。肌肉记忆这一块很熟，因为昨天讲那个快市场用肌肉记忆打杀四方也太厉害了吧！今天伊拉夏你好，刚刚说了几次关键字啊？你说福利熊省福利吗？那个大概已经数不清了吧？请看 VCR， 请看回放。我至少福利熊省福利的主题曲没有开出来唱呢。人家肌肉记忆自动导航，就是就是自动打 low， 是不是？好，总之呢，被锁喉的茱莉亚真的是我上次这样子被锁喉，是不是大概半年前的事情了？我记得那时候很像就是把你各位大佬抓进去录音室的那一次。对，然后我的喉咙状况大概也是这样子。好啦，半年一次，好像也没什么糟糕的。对，半年一次还好。爷爷你好，欢迎来到迪卡冰的高站吼。对，我今天稍微比较早开台，而且其实刚刚在 setting 的时候，其实真的蛮不舒服的。我甚至在想说，我是不是先去看个医生，然后再回来开。不过说真的。
啊，你看医生其实也只是拿药啦，然后就是可能缓解症状。那症状还是在的状况下，我也只能靠免疫系统超人去打。你说水灵宝贝切开来是黑的吗？福利熊？对哦，唉，原本想说前2天可能有机会快一点好，对，但是这个病程感觉才正要开始好，只要我不讲话，大小姐就没事。我先来这康亏哦，我先工作，我先工作Oh my god！ 天哪，我看到了一个好 ！Oh my god！ 天哪！等一下，对不起，我现在是太兴奋尖叫哦。我想等一下。人家是兴奋到模糊，我是尖叫到烧香。但你每一个半年都会撞上需要喉咙的大事啊！是啊，说啥呢？水灵宝贝，这就是命啊，这个注定好好诶。记得最重的一次是3.0前介绍 FFK 周边的带了个男人回来，对，那一次也还蛮严重的。如果是有发炎可以看医生拿消炎药啊。谢谢爷爷。我今天可能1点跟教授们那边的设备的 setting 完之后，下午可能还是去拿个药吧。对啊，还是得吃。感冒还尖叫不是，我刚看到一个很兴奋的消息，对，这个消息也是目前还不能公开的一个很超酷的合作。对，那我只能耐着性子不能讲，朱迪卡讲了你就完蛋了对好，对不起，让你们听到悲催的尖叫声。乌天你好哈，不知道还以为是尖叫到自主效应不可以啦，不能在民众注意以后就尽量避开感冒。我是很努力的尽量避开感冒的啦。而且其实我的生活形态是非常非常高压过劳，跟时间是完全趋近于零的状况下，还好有配合早睡早起跟运动深蹲，其实猪猪感冒的频率其实已经算还蛮低的了。而且甚至我从小到大我很像没有住过院或者是跑过急诊不对，此话一出完蛋就是至少我会抓到一个不会让自己身体太夸张失衡的平衡啊。对，因为怎么讲，因为没有时间没有力气去麻烦别人，我只能努力的把自己照顾好。对，就是一直以来就是把自己照顾好是很重要的责任，不能倒，因为倒下去也是自己的责任。所以猪猪常觉得说还好，其实我一直很庆幸还好我投入 V 圈因为 V 圈反而让我的生活可以获得了更绝佳的平衡。对，那这个平衡我是觉得很微妙的，在自己想要经营这个很冷门的本土的这个内容推广的这个状况下，形成了一个很神奇的平衡。对，所以没事，就顶多就是烧虾，然后想皮也没办法皮福利小，我今天真的很乖啦，真的啦，你去看回放要是我今天没有被锁喉，大概大小姐已经大概要深蹲500下了，我跟你说如果今天我没被锁喉，我觉得大概已经加码到500下了啦，我觉得啦好啦，我在嘎仔我给那里没声，而且是真说真的，喉咙真的蛮不舒服的，就想皮也没办法皮好啦，福利熊5下就好啦，放过大小姐，至少这5下我可以就是指导她深蹲嘛，对不对然后大概你那叫过劳不太一样
我觉得过劳其实现在人的生活形态差不多都是过劳啦，大家都差不多，所以我是觉得好好照顾自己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责任。过劳超可怕的，那种应该是睡在吉祥的事物上，可以吉祥，什么鬼？吉祥你来睡，吉祥你来睡。好，然后等我一下哦，等我记得 ，OK。好，确认过后，好，好，没有事。然后，好，然后虽然说今天想皮也没得皮对，但是呢，这到底是什么鬼？过劳到进急诊的这位大哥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好啦，就是我是觉得还好，大家就是即使真的进了急诊啊，还是可以就是有呼吸心跳出来，我觉得这样就好了。不过还是好好的注意身体，把自己照顾好，真的也是自己的责任。即使你再忙碌，真的是这样子。那么和善，怎么可能只有5下？福利小，我今天这么乖，我今天这么乖也没得皮的状况下，不可能只有5下的状况下，好吧，那6下嘛，6大顺嘛，对不对？我今天疯狂帮大小姐求情你看我今天多乖，我今天多乖好，我先把文件开出来股市早就一片凄顺嘛，今天又大跌是不是？今天又大跌了是吗？因为猪猪也没有那个闲暇时间去关心这个，对。但是我是觉得那个大家去了解一下，其实也是很 OK 的，毕竟那个跟生活跟世界的走向是息息相关。对，虽然说猪猪真的也是不太懂那个，今天反而是一阵红彤彤，是不是？好，然后我把我资料夹开出来至少命还在。有时候看到那真的是走不出来的新闻，真的是这样子。对啊，桥下又满了，可能只能去公园了。好啦，你各位总是这种东西有涨有跌啊，对啊。好，然后目前可公开资讯大概也是左上角8月22号后，非常感谢魏志教授的邀请。那目前就是我们持续可以让大家购票中，在8月22号以前。然后对于这一类的学术研究有兴趣的朋友，欢迎可以购票起来。我看一下精密的企划书。我觉得综合类应该是准备的差不多了，而且综合类的精华的部分，水灵宝贝上次也帮猪猪整理的差不多了。看一下
红彤彤嘛，感觉看到了大富翁4里面冒出来的提示，股市气势如虹，全面上涨，开始用红卡了。这样看到没？想这本新书嘛，在数据有看到吗？对，就是这本，它之前也是出日文版本的嘛，对，这一阵子翻译成中文版本这样子，然后由猫头鹰出版社。哦，是猫头鹰出版社那边出版的。阿崔伊拉塞，阿崔你有收到7月这个阿崔替大家决定的这个馒头无？阿崔决定要让大家吃的这个那个名字马上每次取完之后马上就又忘记真的是不是猪脚的猪脚馒头，完蛋了，我取了这么花俏的名字马上又忘记了，不是猪脚的猪脚馒头。谢谢阿崔替大家谋福利，因为一开始猪猪也不晓得自己有没有办法把它做出来，不过还好，就是我们就是正式开启了造型馒头之路了吼。猪猪这个礼拜被锁喉，对超焦虑的，8月很多事情，对，不过现在也只能等看喉咙状况什么时候好这样子。原来是大富翁啊，难怪刚刚有撒隆巴斯，对，有一个观众叫撒隆巴斯，超可爱的。作者老师自己主讲嘛，总之这次冈本教授就是里面的撰书者之一，对，那基本上也算是他是集大成的这本书集大成的最主要的一位老师，因为他在里面也广邀许多笔者，大家一起来就是把他们所观察到的这个 VTuber 的观点撰写进去。那冈本老师算是最怎么讲，你就把他当成是这本书的一个 leader 之类的。那他也是会在8月22号进行一个所谓对于这本书或者是在日本 VTuber 学的一个观点的分享，这样子大概是这样。对，所以的确是可以看到冈本老师，对。不过现场基本上会是连线的状况啦，对。下盛行销了，综合节目看起来是差不多了。原创曲看网络团队原创曲确定是嘟嘟嘟了，嘿，原创曲确定我要带着你们的声音，对，我要带着你们的声音，然后这一次我们把嘟嘟嘟投进去，看看有没有机会这样子，对。嘿，妙克你好。身体是淡薄无爽快烧声无声，没有声音了。原来是海市蜃楼的馒头啊，以为是猪脚，但其实是馒头。对啊，我给你们看，我这次我真的是不晓得怎么抓比例耶，就不晓得该怎么弄，但是就想要算了，身体就先去了，你知道对，在讲说，就说随便啊，反正就。800年前做过馒头的经验，然后这次因为要扯到又要染色，又很担心自己弄不好，就不知道该怎么弄的情况下，就算了，反正是先做再说，身体就先去了，然后做出来，哎呦，真的还蛮像的哎，这是馒头，你们看得出来吗？就出生而为猪脚，之前跟我们家面线相爱相杀很多次猪脚料理。然后相爱相杀到最后，我们就是猪脚料理玩到一个高度之后，开始玩香菜料理。香菜料理我们超前部署，也大概玩了一年左右，变成芋头料理。对，然后芋头料理也玩得差不多了。对，还没不，芋头料理现正进行中 ，ING 的状况下，然后就是开启了造型馒头之路，真的猪脚满足不了我们家的会员了，他们需要造型馒头猪脚。对，沙文巴士先生吗？对，的确是刚刚对稍微 Q 到你了然后没有错，
祝猪猪早日康复嘛。好，谢谢牛奶先生。那这样很快，只剩行销，是不是我们现在很像行销？真的只剩行销做统合了？对，这是馒头啊，没有错。牛奶先生，对于朱迪卡的高阶会员回馈有兴趣的，欢迎可以直接投递我们高阶会员的这个福利，不管是从 YT 加入，或者是从绿界加入，这两边基本上只要大家方便，朱迪卡使命必达，对不起，很锁喉。对，看起来一颗就饱了吗？它的确其实蛮饱足的。对，这是馒头。粉圆一拿下来，猪猪姐姐今天没有声音了，真的是馒头。而且你有没有看到后面是猪猪还在捏的不知道第2批还是第3批？对，在那边放着发酵。对。然后这个是刚蒸起来热腾腾的那个漂亮的颜色的那个皮的部分真的很加分，皮就真的很像猪脚。对，太棒了，我又在原创料理上面就是又往前进一步了。分院这次朱师姐姐也是把这一整年度到底是干了什么，就是奇怪的原创料理一起汇整到我们这次的金币企划书里面哦。要请评审们接招了哦。辣个女人又来了，没错，就是辣个，就是很喜欢，就是跟观众相爱相杀一些奇怪的原创料理的辣个女人又要来投递了哦。辣个女人，对，然后真的超强吗？看起来真的很厉害，谢谢你们。对，其实我根本不知道会不会成功，我要感谢就是在 Facebook 上面有就是算是造型馒头群组的各种神人爸爸神人妈妈们分享的配方，然后我就根本就是不晓得他们那个到底是怎么抓，然后他们真的抓得很随性诶，他们就大概这样吧，大概那样吧，然后我心里想说靠北啊，你们为什么就是做个造型馒头可以就是很像以前那个一个爆炸头北北在画的那种感觉，看很简单吧，就这样子啊，適当に入れて混ぜたら出来上がり那种感觉。就那种感觉，你知道吗？我心里想要靠北，每个人都这么適当，都这样人家青菜，呵，我嘛青菜用用诶，对，我青菜用用诶啊，成功啊，对，就是安尼，还真的成功了。那个造型馒头群组，你那时候你刚加入，你会发现为什么他们都可以把这么难的东西讲得很像喝水跟吃饭一样，然后会发现说是怎样，就一定要就是把自己就是当下要做的情绪放得这么宽裕吗？于是我就真的像他们一样啊，随便啊，比例随便加啦啊，酵母粉哦 ，OK 啦，就这样子啊，什么这个天蓝色素可可粉好随便啦，反正他们都这样子啊，大概就这样，然后揉一揉，捏一捏，包一包，出来还真的成功嘞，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哦。对了，你领货后面那个白色面条也是馒头吗？好的，谢谢他总，来。这是什么呢？对，因为我就是不晓得我会不会成功，所以我的白色的面团揉了超多，我就揉了一堆白色面团。你看哦，这个是骨髓的部分，里面是包芋泥，而且芋泥还是猪猪自己快点再先把它先炖过。对，那因为就是很担心失败了，揉了一堆那个白色面团剩太多，只好做成面线。只好做成面线回馈大家，你知道吗？就好像剩那么多面团，白色面团好浪费哦，而且看它一直在那边发酵，你真的觉得很不安，你知道吗？因为它就一直在膨胀，然后算，你们全部变成面线，然后快点再把那个胡萝卜色素拿出来，然后把它变成那个红线，然后来绑面线，你知道吗？就真的要不要这么随便？嘿，对，这真的很随便，对，然后就是对，完成了，也完成了，谢谢大家。对，于是我们7月份的造型馒头成功，就意外的就成功了，对，谢谢大家，成功了。原来就是你的心要放得这么的宽裕，你的心就是要当做真的很随便，你才有办法把它做成功。原来是这样子。今天要是我太紧张搞不好没有机会成功啊，对，就这样。
对，谢谢他总 Q 到我们的，对，这个白色面团不小心剩太多，只好把它做成面线，对，就这样子。看来粉圆想尝看看呢、福利手说啥呢？啊，我的文文好姐妹怎么样，都一定想尝鲜的，想尝鲜的状况下，一定也会分享给粉圆或者是 emo 的吧？太怀念了吧，在外面去买很可惜。我就觉得，目前我觉得我可以把这个原创料理献给高阶会员就很开心了，因为我的时间很像也没有办法再去经营这些店面或者是什么了吧。只是我很开心，就是在这条路上，我喜欢做料理，我喜欢唱歌，然后都可以在这条路上跟大家一起提升经验值。对，因为唱歌的部分，就可能大家都说啊，猪猪你擅长台语歌，然后擅长可能就是一些跨度高的歌，但是在这部分很细致的部分即使到现在也是大波老师在替我琢磨一些更细致的部分，这是歌曲的部分我也是努力在进步中。然后料理的部分我也没想到，就是我们真的开启了造型馒头之路了，谢谢还真的成功了。对啊，我觉得就不要浪费每一个月跟大家一起的相爱相杀。如果我可以借此获得更多的进步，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的。不要浪费你不管停留在哪里的时间。对，我现在停留在这边，我想继续前进，我也希望可以变成这条路上的一种磨练啊。隔离你好，看起来就好吃的蛤蟆来啊！粉圆准备好接受8月的猎奇了一下。等一下，福利熊，你为什么把那个表情符号可以弄得这么猥亵？福利熊，准备好接受8月的猎奇了吗？有时候真的随便做比认真做还有效果，我觉得是我觉得其实这个跟创作一样。画图、料理、烘焙、做馒头，其实你就放宽心，就照你就只能跟着感觉走的时候就，还真的成功了这样子。还以为那是猪脚复刻不出来，这个就对。而且我跟你们说，我的可可粉真的不小心加太多了，因为有一些配方它的猪皮是有一些偏红色，因为我自己除了可可粉之外，还有买那个天然红曲粉，那他们也是有建议可以加一点红曲，但是我就有加啊，但是就可可粉就随便加，就加太多了，然后随便啦，反正有成功就好。所以如果我再有下一次，我大概皮或许会尝试不要做太深这样子。对，福利熊8月要转让吗？可以，福利熊，你想转让给文文3剑客的话，朱蒂塔绝对使命必达，好不好？我最喜欢看你们相爱相杀了，福利熊。泡饮你好。安安，欢迎来到的迪卡平德。我今天真的被做工课哦，我真的啊，我真的要做功课啊，不是做功课，我真的要做工作。我只是就是对，这也是我的工作。我要跟大家推广7月份阿吹替大家决定的这个造型馒头好棒啊，而且成功啦。接收方塑料姐妹纹，我们称之为彼此是绿茶姐妹，对，但是我们的塑料基本上一点都不塑料，对，我们是真心真意的姐妹，对不对？文文，我们出来讲句话，文文。总之啦，我们将文文办的金币奖给我投报，知道没有？马上画风突变，阮兜文文姊妹啊，所举办的这个金币奖，你给我看我详细，好好啊投，知无？你若是无投，你就跟我同款是 D， 谢谢。想威胁人家，然后还一点魄力都没有。阿吹很会哦。其实阿吹那时候提出的时候，也是我其实很紧张。我有跟阿吹讲说，哇，这感觉有点难度，让猪猪看一下。对，其实我很怕我做不好，可是我更希望的是说，我与其对不起，中文现在也变得很烂。我与其去害怕，我不如身体先去做看看。我最怕没有去尝试过。然后就做下去，又觉得还好有做。我觉得之后的造型馒头应该可以有更多可以跟大家一起玩的了。对，想要吃迪卡啊，玉香假猪脚可以啦。阿吹应该有收到啊，阿吹应该收到啦吼。对，所以就是
谢谢阿崔的菜单，也谢谢大家让我有这个机会去尝试。我其实当下也跟阿崔想说，没关系，我想做看看，因为阿崔原本还担心说我这边会不会太困难。我说我试看看，顶多就是做得很好笑，看起来一点都不像，就这样而已。但是我还是想试看看，对，就还好有去试，成功了。可是粉末味道没有很明显，还好吧？哦，对，水梨宝贝，我觉得是因为我没有加什么糖，所以你们吃到的这个馒头其实根本没什么甜味。对，那所以基本上就是很单纯的面粉味，还有酵母味。然后你们吃到的可可粉是天然的可可味，并没有什么添加物，所以它真的就是很天然的味道这样子。对。这也是行销奖的部分很合理啦，对，而且行销奖我们今年度有换另外一个方式去做投递，对，因为今年度就是金 V 的这个算是最佳年度 V 的这个奖项，可能基本上有一些做改制嘛，那变成说算是年度评审奖。要有机会入围，可能才有机会让评审看我们年度到底做了些什么事情。可是猪猪已经全部把整个年度我们干了些啥事都已经整理好在我们的行销奖里面了。也就是说，我们这次行销奖的方向并不会只有我们的原创料理，我的行销奖的方向是整个本土文化的推广、本土文化的行销，以及让世界看见台湾的这个主题，这样子。对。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行销的一环。对，我行销什么？我今年不止行销这些奇怪的原创料理，我行销台湾，我行销我最爱、最热爱的这片土地，这样子。对，我把它整合成行销这片土地，这样。阿妈都这样，可可粉适量。对，格力先生就是这样子。所以我那时候在 FB 的那个社团，我有贴给，我应该有贴给，我有贴到 DC 吧，就是。对，我记得我贴到 DC， 我有推给阿吹。我那时候在找的时候，我就先看一下那个社团，然后大家都一样哦，那些神人爸爸妈妈们，他们都这样哦啊，那个可可粉适量啊，面粉啊就适量啊，什么红曲粉不是我当初大概就1小匙啊，1小匙多小匙，忘了就1小匙，你知道吗？就有问跟没问一样，听君一席话，如听一席话。我就想说，好，大家都适量，大家都随便，好，大家都很宽心，我就来做看看，看是不是真的可以成功。成功了，谢谢，我们就放宽心，成功了。对，而且还不小心捏太多那个白面团放在那边发酵，无用武之地，快点把它拿来做面线。对呀，真可惜，不是 V 吗？水灵宝贝走了吗？怎么这么可惜？不会啊。水灵宝贝哦，水灵宝贝，你的皮不就是绿水灵啊？就不投你能怎样？什么东西？投什么东西？福利熊要投什么？然后迪卡这霸气的语气好赞吗？我刚刚讲的什么霸气的话吗？我给那里干毛，就是讲的什么东西，然后马上就忘记。我刚刚讲的什么？哦，而且很可怕，你知道吗？这一次不止感冒，生理期又加沙，对，完全是被夹击，然后免疫系统真的上不来，只能就是马上被消音，完完全全就，只能这样，该来的还是会来，该来的还是会来，只能形象了，嘿啦，开台会欠钱，的确会呢，对啊，我刚刚讲的什么？然后福利熊说不投什么？然后马克先生又说什么语气很赞，我等一下。你好，某香金先生你好，哇，我们来，哇，某香金先生我们非常巨大的某香金先生，对，欢迎来到猪猪的频道。对，某香金先生喜欢吃馒头吗？你看到的这个全部都是造型馒头哦。金米奖请用力投起来吗？哦，对，拍谁，对，刚不好意思，突然画风突变。对，为我们家就是文文姐妹，就是威胁各位，不是邀请各位投递金币奖，金币奖我要倒起来哦，无你就是低啦之类的。OK， 大概是这样子，谢谢你们。对，那
再次感谢大家，让猪猪有这个机会为你们做高阶会员的回馈。每一次哦，我真的觉得我也是把它当成最后一次做，因为并不是每一位高阶会员都有办法去支出可能每个月的3200、3800嘛，所以我真的把每一次都当成最后一次在做，因为这样子就是尽全力在做的意思。对，那么虽然说就是有些会员一年就是就是年了4年，甚至就是我们Tawa就是不晓得为什么已经来到了70个月的股息之年。对，那到底怎么冲的？对，请预知详情，你们可以就是关怀一下我的绿界高阶，他们就是从那边冲的，从半年1年的这个年资下去冲的，就这个意思。然后除此之外，就是对，不管是绿界还是 YT 啦，对大家真的都很支持哦。不管是什么样的会籍哦，甚至已经习惯在绿界可能一次就投个半年1年的你们，对啊，就是在这个频道，就是让猪猪有更多的一些金流，可以尝试更多的本土文化的一些推广，或者是台语歌的一些创作等等这样子。那只能先从找个皮，然后下载 OBS 开始。可是我怎么觉得水云宝贝搞不好已经有 OBS 了？对，好，大概是这样子。谢谢你们。我先，什么70就是不可以造谣？没错啦，你的显示虽然说46个月，可是他吧。那是你们眼睛业障重，他的那个70个月的年资是从我们高阶会员的那个绿界卖场开始下手，对，预知详情那个高阶的绿界大家搜寻一下，应该很好搜寻得到啦，对，就是安内啦吼，刚问刚下多啦哈，好啦，我先把这个不是猪脚的猪脚馒头先把它收起来啊。谢谢你们大家而且其实再补充一下，做的当下其实也是心情很焦虑因为天气热，然后我又很怕那个新鲜的芋头酸掉，因为我的芋头没有调得很甜，因为你如果甜度够高的话，就是会比较抗腐蚀，会比较抗一些细菌的滋长。但是我这次的芋头你就没有调得很甜，我怕大家吃太甜，结果就是意外的就是又有点太清淡，所以我又担心芋头会不会酸掉干嘛的，所以当下其实各种紧张好险，完成了大功告成，对，大功告成了，谢谢你们。对啊，那这个也是每个月就是每次都可以就是自己在这个做料理烘焙上面有所成长，然后大家又可以吃得开心，收得开心，对，我觉得就非常非常开心了，谢谢你们，谢谢你们好，我今天真的喉咙不舒服了，但是怎么聊了1个小时？我今天真的喉咙不舒服，然后我没有皮，我觉得我今天都在讲很认真的事情，我今天没有皮，谢谢，我们来工作。咱来做工课吼，当然做工课。好，我现在来工作了吼，我没有皮。水云宝贝，谢谢我看到你有在那个 DC 上面，你有多猛，我感冒还尖叫。对不起，因为这个真的是太令人尖叫了。对，就是等到消息公开，我一定会让你们知道为什么我会尖叫。对，就真的很值得尖叫。对，喉咙不舒服。对，你有多猛？对，感冒锁喉，还聊了1个小时。就是喜欢聊天，但今天出力还是限制一下。好啦，对不起。好啦，我觉得我今天的限制器就在我的喉咙，我就没有皮了，已经很限制了，对不对？要不然那大小姐少说我要蹲500下了，对不对？我现在喉咙不太舒服，还是怎么办？我聊了1个小时，对不起。
真不愧是我对，无所不用其极，就是想跟你们聊天。好，这真的沃克了啊！你看我今天的限制器多么的限制，就很乖，超乖的，有没有？很乖，超乖的。即使聊了1个小时，大小姐依旧没有被深蹲，大小姐依旧没有因为我疲惫深蹲。你看我今天多么的限制，对不对？你的限制器是你想聊天的心，对，没有错，就想的。好啦，那也谢谢水莲宝贝替猪猪稍微做统整，我们的企划整理好了，我们的那个什么原创的企划书，我记得我也写好了，然后需要企划书的还有什么？这次需要企划书的还有就是行销吧，行销大概也整理了80%了。不然怎么限制你依旧美丽动人又温柔吗？谢谢盛虹，即使我今天的声线变成男人，你也可以接受是吗？谢谢。然后好，我再检视一下。剩下全都是报名表了吗？好 ，OK。我的演唱实力的部分可能像急不得，喉咙就没办法唱，所以等到8月底，我们再来把演唱实力的部分好好的再请大家听一听。而且我可要跋杯呢，我可要问咱的公妈，咱的不是，等一下，我为什么？等一下，他到底有几个声音？他刚刚到底是有几个声音？救命！不是，他到底有几个声音？为什么这么多声音？谁？锁喉砰是什么？什么啦？谁啦？而且为什么又有这么多声音？我是什么东西又没有关了？我还想给闭嘴啊！我是什么事？我声音在闭嘴，我是什么东西又没有关？对，要写的企划书并不多，太好了，水灵宝贝，太好了。当然，只要是你都能接受。是个病弱的男人吗？是他啊，我是，听起来像是谁？听说你锁喉，那我来替你增加倍数音效。对，反正我都被锁喉了，有差这个倍数音效吗？谢谢。我今天的喉咙状况不佳，那就由我们的 OBS 来替我完成，就是今天就是如果大家有抖内的这个感谢，好不好？对，我们刚刚3倍的感谢，可以吗？什么锁喉砰啦？是谁啦？锁喉砰掉了，这个不得不说有点戳到我笑点。谁啦？谢谢啦，出来让我感谢一下不好吗？我都已经声音都已经被拆了，出来让我感谢一下可以吗？难道就是今天就是声音属性像男人，你就不屑让我感谢吗？谢谢。等下听到今天这个才想起来什么东西吗？才想起来什么啦？对，前天的时候没有倍数，为什么今天倍数又增加了？我到底是又按了些什么 ？OBS 常常弄我就明明很多时候我设备根本就没有去调，去干嘛对，他真的也很随性的，就是想3倍就3倍，想2倍就2倍，然后不想上工就不想上工，比我还随性。你看他，对不对？来，我继续。对，好啊，谢谢。就是为善不欲人知的这位什么锁喉砰，感谢董妹，感谢锁喉砰谢谢。好的。
谢谢你们大家哦。那么，那这样子的话，我看一下哦。雪莲宝贝，其实我的报名表啊，我该放上去的资讯好像也都放了，对。看一下哦。好，综合类节目计划奖，我觉得这个应该也整理的差不多了。那我的 OBS 很先进吗？有搭载 AI 吗？可是这个一定是要的。对，我们像那个世代就是要跟 AI 就是并肩同行，沃克就对了。对，反正文书工作来 AI 出来沃克，1314立贺，1314立贺哈，看一下哦。我放一下跑马灯哦。好，
而且再一下，大家应该就要吃午餐了吼，再撑一下下，等你的要吃中昼顿啊吼。好。怎么打错了呢？怎么可能会打错嘞？哦，等一下，这不是你啊，朱莉卡，怎么可能会打错？不可能，绝对不可能。好，喝水水。好，多喝温水。有，我超乖，我就只是喝温水，发出了一些很乖的声音，发出了一些很乖的声音呢、好，年度综合类节目企划奖。应该差不多就这样子了。
我看一下哦，年度综合类节目企划奖报名表。好。啊，好大声哦！等我一下。好啦，我只是在确认一下我报名表里面的东西是不是对的嘛。要是不小心把报名表连接连到我低潮的某个本本，就完蛋了啊，对不对？小心不要连到本本，那个本本吼，不能随便说连就连的。哦，那个本本啊，那个本本。OK。嘿，郭老板你好哦！中昼午安，中昼好，我今仔日无声，我是无声的主题卡。郭老板辛苦啊！我有看到你的店，这个消息哦，就是有看到郭老板就是他们店要顶浪的消息。对，我只能说，其实所有的安排都是最好的安排啦。郭老板你辛苦了。嘿呀，大家真的都可以感受到，大家真的都很喜欢这个圈子，对。然后我现在就完全没有声音，然后硬要跟人家打招呼，最是大哥你好，好啦，就是安尼无声，好啦，继续来做工课吼。嘿，对，没有声音了，还硬要跟人家打招呼，嘿，这就是主题卡，吼，就是我吼。
继续工作。好。对，就声音完全被蒙上了一层，不准我讲话的魔法，但是我硬要突破它，硬要讲。对，哇，可能至少要一个礼拜、2个礼拜才会稍微有比较复原。
哦，嗨 Tay 桑，工作到了一个段落，觉得猪猪有开台就来了，没跟到好多没有关系，对，因为我刚刚都很乖的在工作，完完全全没有在聊天，对，没有在聊天的关系，所以不用担心没有错过些什么啊。感冒还是别吃葡萄干比较好，太甜了。到底这个葡萄干是不是变成了一个什么迷因了，是吗？真的是万事都可葡萄干欸，很酷，万事皆可葡萄干。谢谢 Hi Tessa。哦，啊，哎呦，等一下，好像有电话，你们等我一下。哎呦，好，果断不接，感觉它上面是显示什么骚扰电话，感觉我觉得你可能是银行或者是什么工商融资车贷啊、信用贷款啊什么之类的那些，可能是啊。葡萄干是干，但是不干吗？我不管它干不干，我觉得它都不太能吃，好可怕。喂，
直接离贺哦。然后，跟你们讲一下那个，我看一下哦，明天我们那个周表可能会稍微更改一下哦。明天猪猪原本是安排，可能也是工作嘛，工作台对啊，但是那个吴昕老师后面有一个行程，可能必须就是
台语配信的部分要挪到明天哈。总之明天基本上社畜工作台会变成跟巫仙老师的台语配信哦。猪猪可能声音还是很闭塞，但是可能会有一些闭塞的效果，所以明天中午会有台语内容的配信，大家不嫌弃的话也都可以过来听一听哈。Deco 你好，爆炸吗？差不多爱吃中岛啊，我破病啊，没声啦，哪有没爽快？好，猪猪继续忙哈，再撑一下就中午咯，大家记得吃饭哦。然后等到等一下中午休息时间啊，就是大家比较有空讨论的时候，猪猪在问你们，就是什么，我们其中一个奖项是那个年度搞笑综艺奖吗？其实我在想我们3D showcase 的那个部分啊，我觉得跟 Double 老师的那个快打旋风真的还蛮好笑的。我在想说是不是接那一段，然后去参加这次的搞笑综艺，因为我整体看下来就觉得那一段好搞笑好综艺哦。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等到大家休息时间比较有空可以讨论的时候，我再来问一下大家啊。不过当然啊，大家休息时间可能也没有空讨论也没关系。我就是在想说是不是就接那一段，我就觉得那段好好笑哦。好，那么接下来压得更严重了吧？还好啦，狗老板半年一次，就是猪猪这边哦，我觉得长期重训、早睡早起，我觉得已经把身体操的免疫系统都很好了。但是身为人类不可能不感冒嘛，对，就是半年一次都来个大的。我上次整个也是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是也是半年前，刚好就是把大家抓进录音室录嘟嘟嘟的时候，录我们的原创曲啊，对，把几位大佬抓进去做一个痛并快乐着的相爱相杀仪式，
的那一天也是像今天这样，对，完全声音被笼罩，被施了诅咒，你知道吗？声音出不来。我像是一个有磁性的朱先生，对，我觉得我声音非常之有磁性，声音听起来不太妙。OK 啦 ，Deco。不过就是又生病了，又被锁喉了，半年一次 ，OK 啦。这一次撑过去，下次大概就是年底。哎，真的耶！我每次都是年底被锁喉，屡试不爽。回顾我之前被锁喉，很多时候都是在金币奖以前。真是不法度呢。牛奶先生说跟你差不多嘛，1到3年来一次大的。哎呀，我觉得那种以年度来计算，那个真的也没关系啦。免疫系统总是需要这些大的来替我们更新一下病毒嘛。对，只是就好死不死8月一堆事情真的不法度呢。都是可以稍微松懈一下下的时候，对他而且我觉得可能又因为这次我们要做这个是馒头，不是猪脚哦。我就绷紧神经，我希望我可以做得很好，我希望我可以跟就是那些造型馒头群组的生人爸爸妈妈，就是感觉就是随便喝水，就跟喝水吃饭一样，就可以捏出这么厉害的造型馒头，所以给自己很大的压力，你知道吗？然后直到我蒸出了第一锅，就是目前你们右手边看到的这一锅，我完全放心了，松懈了，把剩下的做完寄出去，然后今天我就被锁喉了。我觉得除了就是安心放心的，可以感觉就又可以好好的交代，就是这个月猪猪也是很努力的把高阶会员完成了，然后我觉得又可以很自信的交代，就是谢谢你们愿意把这个娱乐费用投资在猪猪这里，我这次又做出了很棒的成绩单了，然后就觉得自己可以放心的休息，然后姨妈刚好来，你知道女孩子生理期一来，就那个免疫系统就是会整个超级低落，然后就又中了，好吧，又被锁喉了，这样不要抖。而且我觉得我现在这个温厝啊，温到有这个公妈哈，周生啊，我们有这个供奉这个祖先牌位啊，放上这些猪脚，这些非常传统工艺的这些东西。来，你们看这张照片，没说的话，你们根本不会知道那是馒头吧？我说猪脚的部分啊，对，像这个哦，对我们这个场景配上，就是我们这个手工猪脚馒头，对，这真的是馒头，不是猪脚。对，手工猪脚馒头真的是真的是嘿，调味，真的有够调味的，有无？对，我们像这个场景就很适合，很像那个阿公阿嬷进前咱灶骹吼，在捶这个馒头的时阵，我拢闻到味啊啦吼，嘿，我真的闻得到味道，因为我现在只能就是吃清淡，所以我刚刚又蒸了一个。我自己有留那个面线馒头，留了大概2-3颗吧，想说也可以给屯妈吃，但屯妈好像没兴趣。我想说我自己吃好了。我真的是揉太多那个白色面团，很怕失败，你知道？就没想到就是一次成功之后，发现白色面团剩太多，不如把它揉成面线吧。一次寄给大家这样子，皆大欢喜这样。大概是这样子。嘿，林无忧你好。免疫系统也是要训练啊，还是需要的。对，就是我是觉得半年训练一下，真的也 OK 啊。哎呀，总是要训练一下的。之后我的肌肉量会随着我的免疫系统更加蓬勃。等到下次可以揍你们的时候，更加效果拔群，知道没有？那个光泽真的很，对，我真的觉得这个光泽，当下我看到这个光泽，我就完全放心了。就是它这个，等一下，哦，对，我刚开到了什么？等一下，这个啊，它
这个光泽亮到，我是第一批出炉之后，我就完全 OK 稳了，没问题了，我知道怎么做了。对，真的就觉得啊，稳了，太好了，谢谢。对啊，那个猪皮的部分超像的，对，超像。只是我觉得我不小心可可粉真的加太多了，可可粉加是加小贼，你刚才可可粉那个量，我的那个影片都已经全部传给水莲宝贝做剪辑哦。对，真的随便加，真的就是啊随便啊。对啊，有成功真的太好了，对，太好了，太好了，然后接下来啊，8月中旬哦，还有2颗蛋糕哦，是福利熊赐福的，要给我们工作团队的2颗蛋糕，也已经跟我敬爱的各位工作人员们约好相爱相杀的时间了哦。对，也谢谢，就是福利熊一次就是丢了2颗蛋糕，要给我们团队打气。对，所以也是在下个礼拜要新鲜的制作。然后新鲜的先寄到就是我们团队的其中一位他们家中比较能冰的啦，因为毕竟一次寄2颗蛋糕，对，然后我们就到时相爱相杀再记录下来跟大家分享这样子，对，哦，好，我继续整理哦。原创歌曲讲的部分差不多了，综合类这个也差不多了。好哦啊，现在时间来到着差不多12点啊啦，吼，差不多12点了。大家爱记得爱吃中昼顿吼，要吃饭饭哦，吼，吃饭饭。猪猪等一下1点要设备的 setting， 所以我等一下可能也是稍微吃一些东西，对。哦，时间真是过到足紧诶，好快哦。我觉得我今天很乖啊，我应该真的有乖乖在工作吧？我应该没有皮吧？不会又害大小姐莫名其妙又要深蹲不知道几下？我觉得我今天很乖。看一下，好，我觉得综合类节目企划可以先丢给水灵看一下，然后还有那个这个什么。好，原创歌曲我觉得应该整理差不多了，我也先丢给水灵宝贝了。OK。OK， 演唱实力暂时演唱不出来，演唱不出个什么毛，你知道吗？像的朱莉卡演唱不出个什么毛，暂时无法递交。现在的我没有办法唱歌啊！现在我唱歌如刀割啊！还有什么？我看一下，好啊，搞笑综艺哦。
搞笑综艺，我自己是想说，就是跟淘宝老师的那一段那个快打旋风，就真的还蛮好笑的。搞笑综艺奖。好，12点了，不知道大家还没有开始休息了？对，还是说还没开始休息？目前有在线上的大家聞こえておりますか？有听到猪猪声音吗？就是我看一下哦，我在想说搞笑看一下搞笑综艺奖的话，我们要从3D Showcase 上面做截取，还是说大家有觉得其他更好笑的部分呢？要不然其实最近水灵宝贝剪辑的秀词也真的还蛮好笑的，我觉得奇怪，这好笑的怎么这么多啊？不应该这么多的。对吧？好笑的不应该这么多的哦。柳树先生你好，觉得那段也挺好笑的啊。哦，所以他哇也觉得快打旋风那一段算是可以剪。好，因为我觉得那一段算是迎合了所谓的综艺，真的还挺综艺的。我看一下哦。这个是一，然后滴啊，那什么？叩きます何？いただきます不是你罗马拼音的话，你就要用，就会变成叩きますよ。読み方全然違うわ，違うよ啊！气死我了！等一下，不准笑！我想说这是什么意思？我要开动，说那个喷过来不是假的，不是。好了，好，基本概念，等一下，气死我了！对，朱莉卡刚刚真的是不知道怎么了，腔掉了，通掉了，所以最腔的那个是我，好不好？色路，我这个敬老师一 product mouse。这个是一，然后滴啊，那不会念，怎么办？我觉得这也很好笑天崩不是造假的，好笑的多很正常嘛。不是，我觉得我好笑的基本上有5只手指头数不出来，因为太少了，不是吧？不应该这么多的。然后，关山先生您又来了。对，我记得关山先生之前也是很有缘分的过来，然后也留下几笔斗内，然后很有缘分的，就是挥挥衣袖不带走一片云彩的那种感觉。关山先生你好，老爸干嘛的？对，这个也好好笑，怎么讲？好难选哦。我觉得水灵宝贝就是今年度剪辑的一些秀词都很好笑就我看一下哦。先生非常会搞，小姨子会。砰的这个图切换成精明概念，我跟你讲，一定马上就满出来，你信不信？
棚就没有满啊，下不？你好，记者今晚这个棚一直在掉落，等一下，这不科学。等一下，这个棚为什么会满出来？等一下，我看不到你们了啦。等一下，好，我的棚有满了，满了。等一下，只是我觉得六月老师这个实在是太神了。六月老师，我不知道这么效果拔群，6个啊，6个，对啊，一手是对不起，我们现在缺1桶乖乖桶，我们这6桶交织在这，好不好？来，我们套圈圈老板娘非常的厚道，哦，说一手就一手哦，刚刚少1桶哦，只是他刚好雷公金掉哦，凶送掉了，砰的这个图还好啦，而且为什么我到底自从我们生日季把这个掉落物拿出来之后，我到底已经被淹满几次了？我觉得这一点都不科学，这一点都不科学。我的弹珠台一拿出来，难道就没有机会就是好好的看着你们吗？哎，对耶，我到底被淹满几次？我就连很像上次配信也在被淹满的状况下，到底怎么回事？等一下啊，哦，好难选哦。来，目前啊，猪猪心里面是觉得说，我们的搞笑综艺不如就我们的3T showcase 跟那个大宝老师快打旋风相爱相杀的那一块，我们再来回顾一下好了。对，啊，真是怀念这个声线正常的朱迪卡。到底该不该怀念呢？今天一旦怀念，对。一旦又秋夕になるなら，对，一旦对又嚣张的话，对，又会害大小姐又要深蹲好几百下。我觉得我还是乖一点好了，就不能秋夕になる。真的很开心啊！因为我们这个时间真的对，是我找一下，我那快点选。贵我看一下这个搞笑的这个是要几分钟啊？应该也是3分钟，对不对？哎呀啊，果然3分钟。我们来算一下哪里到哪里哦。真想观看你美丽容颜吗？可以的。我今天并没有被烹淹满。不存在于猪猪频道的那些棚并没有淹满我，所以能看尽量看啊。那个很像一种固有结界了哇。哪一个？哦，你是说就是马克先生说就是掉落物，只要那个弹珠台一出现，就是一定会被淹满这样子。对，科学的尽头是玄学。综艺2个字会不会被很看重？我觉得这个其实就是很主观啦，因为就是你到底这个好不好笑嘛，那就评审说了算，对，评审说了算，所以就看能不能赌到评审的缘分这样子。不管你做什么，大小姐至少都会深蹲。哦，是这样子的吗？而且这位颜文字先生，我应该怎么称呼你？原来是血包先生吗？血包颜文字先生，就算不深蹲，他被迫吃葡萄干吗？大小姐，你怎么走上我的后尘呢？亲爱的大小姐，亚美洛，大小姐，我跟你讲，血包颜文字先生就是简称什么？血颜先生好了，我在讲什么？我们血颜先生。对，你放心，即使大小姐可能这2天不小心又皮了，又被加码了，就深蹲，毕竟已经变成一个肌肉记忆了，就这辈子大概也是蹲了1000万次了哦。我说真的，我的深蹲次数可能还没到10000啦，但是真的搞不好也快10000了吧。深蹲真的就是我的生活所以没事的，我会好好引导大小姐，好好的收紧她的核心。臀部翘高，背挺直，脚跟踩好，蹲下去，用大腿的力量再上来，再下去，再上来之类的哦。对，综艺频道啊，是阿瓜呀，伊拉塞，阿瓜啊，
啊不太好，所以好吧，不太好。但是我前面很像不小心又杂谈了1个小时，到底是怎么回事？观看美国、日本、韩国、越南、纽西兰直播台都有本人啊！哇，这么的 international 吗？我们关善先生非常的 international， 哦，不算写报是观众而已嘛。我们好，那我们一样颜文字先生，谢谢你，对，谢谢关心，这样哦。万吨猪猪听起来很厉害，万吨猪猪嘛，没有啦，因为深蹲就是有时候你上个厕所也可以蹲一下啊，对啊，就真的很日常，你知道吗？呵，上班时间到啊，呵，这康奎加油哦！如果4周年的话，深蹲时间要也过3周年吧，真的耶真的耶。而且接下来我那12盒葡萄干收到之后要慢慢还嘛，搞不好我会陪我一起还到5周年呢，对不对？你错过1个小时的杂谈没有啦，我杂谈就他们都说怎么杂谈了1个小时，没有，我觉得我有边工作啊，我很乖耶，我觉得我有边工作，我超乖的，我超乖的好吗？我乖到今天锁喉，我都没有办法皮，想皮也无法皮。哦，好，来，我们来回顾一下我们3D showcase 的那个，等一下哦，我快打旋风的部分。对呢，诋毁过，这个你的鸡血糕，对呢，我有诋毁过，老师要诋毁过一个无？要吃看嘛呀，咱高会诋毁过。不要，老师你不是很最喜欢的吗？你不是熊爱 N 吃吗？我都跟他说不要诋毁过。你吃啊，你吃啊！老师打我！对，你休等起来。既然你这么的狠，我格斗游戏选手呢？你等我一下，你刚才呀，我得在隔壁，我在隔壁的仓库，安怎做过我家面线，你刚才。是这样，曾经爱过，还曾经揍过。既然你跟我下了请帖，来，导播啊，你还扎马步了？等一下，我们切一下。哇塞！请给我一个快打旋风的啊！我告诉你，我比较灵活哦。你比较灵活吗？你确定？你确定？来，吹！你确定？你确定？来！你确定？快乐！秒跪！哎呀，这身体怎么抓？快乐！你怎么可以抓的？关节技！等一下，老师你的手这么短。我被指令头头在干嘛？等一下，等一下，指令头头爆了。好，等一下。救人哦！这个关节技太强了，救命啊！老师，我们一定要这么相爱相杀吗？给我了！对，我们到底在干嘛？你帮我打一个，我的真身都灵魂出窍了啦！救他吗？我只剩下上帝之音了。老师，你回来啊！我不记得我们有这么的相爱相杀过啊！老师，等一下让我喘一下。好啊，后面不是有才佑哥吗？就是用听的都有画面啊！我在想说，是不是就是快打旋风这一段，我们可以截取起来，然后把它去丢那个综艺搞笑的那个奖项呢？可以啦，皮是一种态度，只要想就能皮吗？哦，我今天有拘束期。我想到我皮，然后就害大小姐深蹲，我就皮不下去，好激烈哦！用听都有画面，所以像用听的是不是也是这种锁喉嘛？关节器，我觉得应该也算是哦。怎么办，兄弟们？我在想说，是不是就截取这一段？对，还是说你们觉得有更好的？大家觉得呢？因为自己看蛮选择性障碍的。对啊，因为自己看其实还蛮选择性障碍的，所以就这样到底，还是说你们觉得就是水晶宝贝剪辑的那个砰砰系列的那个修辞比较好笑，也是可以。对，
但我在想说，3D showcase 里面还蛮多好笑的内容，好像就这个剪过去应该也算 OK 这样子。哦，然后如果还没有看过我们4周年的，其实是3D showcase 啦，但是我都把它称之为工地秀，对。这场3D showcase 涵盖了就是想要致敬工地秀的大哥大姐，对。然后祝福大家都好，平安健康，吉祥如意，天天开心，广结善缘嘛。南无观音、地藏、药师如来菩萨嘛。好 ，OK 只希望它可以让我的喉咙快快好哦，可以让喉咙快快好。可以让喉咙快快好，快快好哦。所以婆婆系列真的很好，所以我这样子，怎么办？大家你们觉得嘞？要剪哪里嘞？蹦蹦系列比较好笑的话，刚刚我有开，等一下哦。看一下我的 shorts， 我的秀词有好笑的吗？我觉得都很震惊啊！我觉得都超震惊的哪有好笑？开玩笑，我觉得我超震惊呢。哦，水灵宝贝吗？其实我刚刚觉得伊达达 K 马斯真的蛮好笑的。伊达达 K 马斯就是每次看都觉得，这个是一，然后滴啊，那不会念什么？叩きますい叩きます何？いただきます不是你罗马拼音的话，你就要会变成叩きますよ，読み方全然違うわ，違うよ啊！气死我了！等一下，不准笑！我想说这是什么意思？我要开动，说那个碰过来不是假的，不是敏感肌敏感的，等一下，气死我了！对，朱莉卡刚刚真的是不知道怎么了，呛掉了，通掉了，所以最呛的那个是我，好不好？色路我这个敬老师いただきます。这个我真的觉得这个很好笑我就所以怎么办？变色了，我们到底3D showcase 的那个快打旋风比较好笑，还是从水灵宝贝已经剪辑的那些那个抓进去呢？我觉得这个就很好笑，而且长官后面还补枪，那个真的又坏又好笑。长官你来呀，长官！这是太坏了，怎么办？这么震惊的朱迪卡居然对，因为没有什么东西可以选，所以才选择性障碍。实在能挑选的东西实在是太少了。我们要投那个搞笑综艺奖的部分，大家觉得嘞？大家尴尬嘞？觉得如何？虽然说今天是破病的猪，对，破病的猪还是可以工作的啦吼。
我们把今天讲的这些东西的这个进度稍微再往前推进一下。不喜欢吃葡萄干，葡萄干猪猪也没有办法。对，好浓，怎么办？好难选哦，超难选的。要不然这个伊达达 K 真的好好笑哦，伊达达 K 真的是超好笑的。起滴滴滴滴滴滴滴，起滴滴滴滴滴滴滴，噗靠腰我记下个咕噜啊！我觉得我好完美哦，我觉得我完美的呈现了，谢谢。是这样子对吧？不止，我觉得我很专业耶。如此优秀的朱蒂卡，今天果然精明干练的诠释了很多我们的绕口令之外，我居然还拟声拟态了机车发不通的声音。Oh my god， 真是太酷了！我们来洗外机。好，谢谢大家陪猪猪讨论。什么都好碰，难选，真哪有？我觉得我的碰没有这么多吧，阿瓜。烤肉妹吗？烤肉妹就是我们家的水灵宝贝吧？看有没有想要一个很节目感的那种，不然一代代 Kimas 可以看到很纯的猪猪。什么叫做很纯？很纯是什么？我也觉得好纯哦。伊达达 Kimas 很纯，但是可能多转几圈嘛。就是如果今天是评审老师看，会知道说到底在干嘛嘛，就很担心丢过去，然后但是他们看不懂，对，还是说其实基本上应该都看得懂这样子。很纯到底是怎么回事？很纯是什么啦？然后节目感的那种哦，其实今年度的搞笑综艺企划奖的话，我看一下哦，今年度年度搞笑综艺奖哦，影片可以我看一下哦，可以是未发表过的，就是反正可以是未发表过你自己创作的，或者是之前这段时间配信的活动的都可以啦。对，看一下哦。我也是担心Itadakimasu可能评审老师会不晓得我们在玩什么梗，除非他们有些如果在做音乐，他们一看就知道 EDM 在讲什么。如果他们是音乐人的话，但是如果不是音乐人的话，可能会就是完全不懂我们在讨论什么梗之类的。纯猪茶是什么？有这么纯？什么纯？我们家熟男真是对，哎，好多干话，但好喜欢哦。我们家熟男真的好多干话，好谢谢。哇，那怎么办？好，那以大大 Kimas 好很纯，但是可能担心评审也看不懂到底在玩什么。但是3D showcase 的话，就知道是快打旋风，可能就是不知道这样在激烈什么。但是以好懂的话，是3D showcase 的快打旋风应该是比较好懂，对不对？而且它也符合了蛮综艺的东西，这样子的感觉。看一下还有什么。
对，就是长官，我们在讨论，对啦，就是你们说的翻车奖啊。我这么少翻车的东西，我好难选哦。我现在在翻我以前到底有什么搞笑啊、翻车的东西啊，太少了。到底要怎么参赛啊？对不对？我就连入围的资格都没有，真是伤脑筋哎。对呀，好伤脑筋哦。我们再拉一个新朋友，请稍等。也可以啊。Hello， 你好，请问这位朋友是？初见仔，你好，初见安安。真的假的？他真的是初见吗？你们在迫害谁？这个是被他按下去了。谢谢你的订阅，眼上有点反光。你被骗进来订阅我的频道吗？真的是太感谢了。因为听说你会唱台语歌。是的。真的假的？宪反将会吗？对，你的亲卫队好强哦。怎么说呢？哇，马上帮我推了一大堆叫我回去报刊看的影片。没有错，他们都是我的骄傲。这一只猪很好玩。什么叫的？我都 OK 的。你们可以说我做蛋糕很好吃，你们可以说我的回馈做的很好吃，我直面干练。没关系啦，我都推食材组嘛，对不对？真的吗？我是猪，欢迎你。对，我是猪，真的啊，我是猪啊。什么鬼？好像在骂自己哦。我们再拉一个新朋友。什么东西？你看嘛，就是还好嘛，对，有这么好笑吗？大概连入围的机会都没有吧，对不对？对，现在翻车奖变成了搞笑综艺奖，然后猪猪在想，我到底要投哪一个片段这样子？对，认真说起来，猪猪平常我看一下，想一想，真的很少。都维持在烹啊，那个分级什么那个分级什么太恰好，这什么东西啦？然后认真说起来，就平常除了平常蓬就，等一下这到底是包还是扁啦？我觉得我平常明明比较精明概念，我在想手在台算一种消费自己的翻车哦，应该其实也蛮算的吧。是不是猪很好玩？小喵喵，我们现在在思考，我们到底祈福大家都好，平安健康，守护自己身体痛人，可以代替的痛，请乖照顾好身心灵哦，关自在。谢谢关善先生。谢谢，好险没有满出来。关善先生，就是今天不晓得为什么语音又变成了就是双重语音。然后祈福您和大家都好，平安健康，守护自己身体。病痛无人可以代替您的苦痛，请乖乖照顾好身心灵。OK， 关自在。诶，说到这个啊，关善先生，刚刚Google 小姐就是在讲这个的时候，我听成了守护自己身体，病痛无人可以代替您的碰。我刚刚真的听到这个内容是可以代替您的苦痛，但是我真的听到了可以代替您的碰，真的啦。听完那一段你放下了吗？等一下放下什么？等一下长官你给我过来说清楚长官你给我过来说清楚，你放下了什么？等一下，这个语音应该是近期最烦是什么东西？这个回音让你听到东心灵祥和了，是不是？刚断网吗？真的有断网吗？我们那个就是那个网速降速的部分，很像是下个礼拜才开始吼。哇，无人可以代替，就等一下。好，蜜瓜先生，你好好讲话，什么？等一下。好，我们言归正传，各位敬爱的熟男们、兄弟姐妹们，我原本心里是想说，我们3D Showcase 里面跟大宝老师的那个相爱相杀的那个快打旋风，真的挺好笑、挺综艺的，是不是？就剪辑下来就投这个搞笑企划 AKA 翻车奖的部分，对。但是又看了一下水灵宝贝剪了很多 shorts。
虽然说这朱迪卡不是搞笑咖啦，但是不晓得为什么真的还蛮好笑的，所以我就犹豫了，我到底要丢哪一个？好犹豫哦。是自己这边拍谁吗？不会，别这么说。好犹豫，一票玩到底。你们要是今天有达标到1万，我明天生日我就 po 文，我就说我有多疯就多疯，你们有本事就给我关到1万，我就真的说我自己疯。那个萨库拉个吹了皮啊，1020依旧是补不满。不是啊，你补后到，等一下萨库拉萨。你让我等一下，为什么那个棚一直在从外面掉？等一下，那个棚一直掉到外面去。等一下，好多棚在掉。等一下，就不能下风雨了。等一下，刚到满出来。什么东西我们一票玩到底，你们要不是，我刚刚真的不是被我自己的烹逗笑了，对我只是觉得真的还好，对，这连入围的机会都没有。我觉得最后那个 Twitter 的发文真的有点好笑。猪猪昨天拿回猪猪园的有收到了哈，跟姐姐说你要帮他穿上衣服啊，姐姐说不用啦，贴纸不用，等一下。为什么就连小妮妮都不帮我穿衣服了？等一下要穿啊！是我妈买的鞋，为什么东西？长官，内裤消失指数一定要动，不是？哎呦，对，就是有点好笑。怎么办？还是说我们那个搞笑综艺 AKA 翻车奖？可能就从这些 shorts 里面下手嘞。虽然说就朱迪卡真的没有这么综艺啦，对，大概连入围的机会都没有，对，但是想了一下，很像，真的很像蛮多可以选择的哦，怎么会这样子？有点好笑。但是对着 OBS 的声量调好了。然后一边看着 shorts， 看看哪个你笑得最真的吗？可是那个就是猪猪主观啊，主观觉得，可是也是啦，就是这种东西不主观的话，就是也很奇怪，因为比赛任何的东西其实对我而言都是主观的，就是拼一个主观跟缘分这样子，就是你到底可以 match 到多少个主观的比例这样子。对，因为每个评审喜欢的东西也都很主观，没错，就是尽量用客观的方式去评选，可是毕竟每个评审喜欢的东西真的就是比较主观，所以就只能撞看看能不能撞到他们喜欢的东西，这样其一旦拔了，就必须说到做到。今天朱迪卡在5月29号站在这里摆夜市，非常非常的开心。除了我们可以一起公开我们这个非常漂亮的4.0之外，我怎么不知道我的内裤说飞掉就飞掉？我的内裤说飞掉就飞掉之外，我还必须站在这里承认，我的梦就像是左手边的掉落物一样，砰砰满出来。除此之外，我还没有穿内裤，我他妈进内裤，气死我了！这个砰到底怎么回事啊？其一旦拔了，还要猜评审的喜好，真的是对不太容易。这样的话，猪猪喜欢最重要吗？真的吗？哇，我觉得熟男们真的好尊重哦，谢谢你们。哇，我看一下哦，还有流星的部分呢？流星哦，流星 shorts 我看一下，目前好像还没看到流星的 shorts 哦。对，
哎，阿雷啊，阿雷阿雷阿阿雷阿阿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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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これは何なんでしょう？阿雷。昨天看到我们阿罗先生啊降落到猪猪的频道啊，然后就很开心，就是有新朋友的降落啊，然后就跟阿罗打招呼。然后我今天在开台的时候，突然想到阿罗阿雷啊阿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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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利亚阿雷，从今而后你就叫阿雷阿雷阿拉阿拉，还好不是阿拉阿拉，来てくれたよね不呀阿拉。赫雷嘎仔不是阿拉，这样就很哑巴。赫雷嘎仔是阿雷，これは何？阿雷，啊是阿雷，阿雷，好多谐音梗可以玩哦。阿雷阿雷，我觉得这个也可以成精华哎，谢谢。什么东西？好啦，好好玩哦。好，谢谢你们。所以重点也是我介意较重要啦吼，所以兄弟们觉得猪猪喜欢比较重要，因为毕竟评审的喜好就难猜，所以猪猪喜欢最重要，是这样子吼。喂，鬼雷啊，鬼刚诶，阿雷阿雷桑阿雷桑你过来呀，阿雷阿雷阿拉阿拉阿雷桑，君が来てくれたよね，阿雷桑，阿拉阿拉阿拉，阿拉阿雷。来てくれたよね，阿雷，好好玩哦！对不起，我把阿雷玩坏了。阿雷，你真的没想到可以被玩成这样，对不对？阿拉，来てくれたよね，阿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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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了，我今天真的喉咙不舒服啦，真的要推论评审喜好真的太难了，真的不如就也是啦，就投自己喜欢的吧。同意3D 的论点吗？哦，你们果然结拜了哦，好香哦！你们这本本要是哪一天就是被哪位就是二创大大画出来了，我一定买爆它，我一定买爆，知道吗？哦，果然兄弟。没错，哇，阿瓜3D，对，谢谢阿瓜3D，就是推论出来的东西也是啊。可是我很谢谢，就是一开始不管是他啊，还是水灵宝贝，还是大家，还是马克先生陪猪猪一起探讨说啊，这个影片的成分内容怎么样，然后到最后的确哦，就跟3D 讲的一样，对，我们频道还有3哥哦，他常断腿，对。阿瓜就 AKA 3D 这样子，对，的确啊，让阿瓜也点出了一个点，就是评审的这个口味实在太难猜了。猪猪喜欢看重要，就跟我们当初在决定那个演唱实力奖一样，这样子。长官呐，这就叫3D了，好香哦！阿雷，居然是你不能回应的吗？阿雷，なんで？なんで返事できないの？阿雷，それはなぜかしら？阿雷。是安怎你袂当应声？你嘛应我一声？是安怎你袂当应我一声的？阿雷，3D，对，3D，你在左刮在右吗？关，好香哦！谢谢长官，好棒啊！欢迎烈杠乐，是 Debly 吗？啊 ，Debly， 谢谢你们的降落。Debly 看到你真的很开心，也恭喜我们 Debly 的这个募资成功了 ，Debly 谢谢哇！跑募资哦，说真的，主播真的都压力山大，你知道吗？但是最后迎来对不起，成果是吗？最后迎来了成功的果实，真的会非常非常的开心。对，也真的是辛苦 Debly 以及他们非常非常相挺的观众，恭喜募资大成功哦！然后谢谢降落，这位是燕香，瓜是3D 人是什么东西？财鼠厉害，欢迎烈杠豆，然后这位是 Tony 刚下烈杠豆，然后 SP 先生刚下烈杠豆，阿雷，虽然知道平时喜好也无法知道他们中间是否突然回转口味啊，阿雷，的确是这样子耶，阿雷桑真的是这样子，那不如就投自己喜欢的吼。
这里是喉咙坏掉还要唱歌的猪猪吗？小喵喵，我今天没有唱歌啦，我只是不小心又跟大家杂谈太久。我今天锁喉咙状况真的发不出声音，但是我刚刚却又因为就是得知了一个新的消息，又大声尖叫到闭嘴的那种，很糟糕。哎，大仙离合，欢迎你也杠喽，阿雷，谢谢你车锅的，真的恭喜 Debbie， 我们也就是可以期待一下 Debbie 之后回馈给各位的那些呈现，一定是很棒很棒的一些展演哦，感觉。关要写那种《三国演义》的，对，他娃我刚也他娃想的都是一样的东西呢，不愧是我的闺蜜啊！你真的好懂女性哦！哎呀，阿瓜3D 啊，接受吧，好喜欢哦！而且 Debbie 谢谢你的降落，但是蜘蛛因为今天刚好1点要设备的 setting。所以其实猪猪也差不多要来找降落的地点了，但是很感谢 Debbie 降落到猪猪频道，我们来当做一个转机棚好不好？感谢 Debbie 以及你的伙伴们降落到猪猪频道，我们现在再一起来找我们接下来要降落的地点。快点，我们再看我们要降落到哪里看一下哦，今嘛这个时间呢，来看一下，我们去找。看一下，好，我们去找舰长玩好了。虽然说我不知道他是不是也要关台了，如果他一样要关台了，一样就是当做是转机棚，再看舰长要带大家去哪里哦。好，下午也加油吗？谢谢，因为待会猪猪要去做一个设备的 setting 哦。翻云覆雨，小喵喵，好喜欢哦。山鹰站谁呢？二哥，您说呢？二哥，您总是笑得最灿烂、最黑的那一位。二哥，你觉得呢？好，老师厉害！哇，谢谢你们过来新秀里你马来呀，刚下刚温呐谢谢你们过来。那我们就一起集体带着我们 Debbie 降落的伙伴们，跟着面线一起降落到我们。舰长的频道，阿鲁玛酱，我们去找舰长哦。我们猪羊双拼，肚子饿了，该吃饭了。猪羊双拼，谢谢你们，谢谢。好，那搞笑综艺的部分实在是没有东西可以选啦。对啊，勉为其难的，大概就自己选一个笑得最大声的那个好了。可是我今天居然不争气的在你们面前笑得好大声，可恶！我真的觉得水灵宝贝他那个袖子越剪越好了，可恶，真的有点好笑山鹰站起来，好喜欢哦。祝猪猪身体早日康复嘛，谢谢，没有问题。好，希望啦，我也希望快点。我们还有演唱实力奖，我的这个喉咙要等它好了之后，才能好好的再把最后的一些。是不是细致的那些东西再把它诠释一下，再把它丢出去？猪猪好啊，休困好，我等下可能个无法多休困不过不要紧，系啊，不要紧，我会更加注意的啦好，嘛感谢阿嘞，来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阿嘞，好好玩哦。好，谢谢大家。那我们先切片尾，然后明天呢，我们明天基本上原本是工作台，但是鬼转跟巫声老师的台语台哦，基本上没有意外的话，可能好有趣哦，可能会做一些那个台语检定的考古试题哦。猪猪明天来会一会这些考古试题哦。好的，先安呢。喉咙状况真的很不好。好，那么，我的片尾嘞，阿嘞，我的片尾嘞，阿嘞，阿嘞，片尾在这里，阿嘞，阿嘞，阿嘞，先把感冒寄过来，你偷完之我真的觉得开关先生跟长官还有阿瓜，甚至失散多年的兄弟耶，浑身是梗哎，我的天！我可以邮寄过去的话，我还不寄个10箱10年份的，对不对？10年份
在这10年份，这些病痛都不要来找我，我命令你滚出我的身体，这样子。好啦，谢谢你们，安安。好，阿北要休困呢，我哥要去保养啊，吼，还是要去忙一下，吼。谢谢你们，那我们一起去找阿鲁玛舰长一起玩吼。それでは間もなく艦上さん、アルマちゃんの枠に到着いたしますので、シートベルトしっかり締めてください。请下好你的安全带。咱特别降落伫咧咱的阿鲁玛康桥上伊的冰岛咯，兄弟啊，准备要降落咯。今仔日拢辛苦啊，咱明仔载中昼搁再见面咯，再见，拜拜。